something related with the field.是的，这个生命当中一直不断的被开发。那在这样子的一个区域当中，其实我们看到的都是硬体建筑的，但是在这个空间，在这个场里面，我们似乎很少看到我们跟自然之间的对应关系，就在这里面有一些文化、艺术活动，也因此我们希望借由新工具的激发，重新让这地方的社区还有我们整个台北市民重新拉近我们跟自然之间的关系。 台北啊，其实现在真的很需要从整个建筑跟空间的思维有一个非常大的突破。生活是必须要跟自然一起结合，所以我们在追求的目标就是希望能够在这个都市里面，能够创造出更好的一个环境，更好的一个作品。 能够跟大家一起共享。人类的生活啊，能透过建筑来回归哈、啊，跟大自然的结合。那么这也就是说，我们今天举办这个艺术展啊，最大的目的。 Thank you.
て難しいことだってことがよく明天早餐，一个月的伙食都有。稻子的成长到结穗到收割，那是一种很欢喜的感觉，我觉得超好的，超有意义的。